本来以为遇到任何事也不会感到惊讶了，不过这东西还真是个了不起的违章建筑。觉得好像有什么东西在呼唤着。我也觉得好像老师在叫我，只能去看看了，对吧？Mm-hmm.
我就猜到会发生这种事情，在以前读的漫画书里看到过。好，走吧。